大家好，我是柯大夫。儿童肺炎支原体肺炎的咳嗽，它往往具有特征性的，往往是一种剧烈的干咳或者痉挛样的咳嗽，或者有些孩子咳嗽剧烈的时候会发生呕吐。剧烈的咳嗽，很多家长担心孩子咳嗽，使用各种的止咳的省药，包括一些潜力的这些中枢镇咳的药，甚至一些含有可待因成分的这些潜力的镇咳药，这些呢是很危险的。18岁以下是禁止使用任何含有可待因成分的止咳药，虽然疗效好，但是呢危险很高，这点呢大家一定要注意。那么肺炎支原体咳嗽能不能使用孟鲁司特呢？孟鲁司特它是一种白三烯受体的拮抗剂，肺炎支原体感染后，它在呼吸道内不产生白三烯的炎症介质，所以说一般的肺炎支原体肺炎通常是不需要使用孟鲁司特。不要认为孟鲁司特这个药是止咳的神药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因为你过度的滥用或者使用，同时又不知道这个药可能会有精神神经的不良反应，如果使用了脾气暴躁、兴奋、梦游、夜里尖叫，这些有可能是它的不良的反应。所以说在一般情况下，肺炎支原体肺炎的这剧烈咳嗽不推荐使用孟鲁司特。那比如说孩子这个肺炎支原体肺炎，它原本就是有这种慢性的鼻炎或者腺样体的毁大，或者出现一些典型的哮喘的，或者呢这个肺炎支原体肺炎出现一些哮喘的症状的时候，才酌情可以适当的考虑是不是使用孟鲁司特。一般情况下不推荐使用。我是柯大夫，每天一个健康小知识，每天进步一点点，欢迎点赞、转发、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谢谢。